大家好，我是阿红。今天要开箱介绍的是假面骑士 SEGA 里的副骑 Blaze， 它的变身用道具，那分别是水事件流水，以及它所使用的书《狮王战记》。那因为我这次收到的这圣经驱动器腰带其实好玩吧，所以它其实就里面有除了圣经腰带以及主角的书和剑以外，还有另外就是有副骑的道具就在这边，就另外绑在这一小盒里面。这样子看得出来吗？就是这一盒里面有这样子一小盒，然后另外有一盒则是就腰带以及主角所使用的道具。然后这边打开呢，就是这个书，以及这边虽然说是副骑的剑啊，不过其实它也只有就是副手这个那剑的护手而已。也就是说呢，来这边火焰剑烈火，我把它的主角SEGA的这个护手拔掉，然后改装上这个之后，讲就完成了。讲真的该怎么说呢？也太懒了。不过小孩子其实应该并不是那么接这种小事啊，所以就有这种爱嫌东嫌西的大人会抱怨的事情而已。好，那我这边这是副骑它的基本形态所使用的奇幻书《狮王战记》。应该要短按吧。对，短按这样的话，就是它会喊这书的名字。然后接下来我打开第一页，这边就翻开第一页，然后这样子压到底的话，它就会讲述这本书的大纲。这只蓝色冲毛将重新书写高贵王者的战斗历史。这日文念的话应该是蛮正常的可是翻成中文的话就觉得很怪，因为蓝色鬃毛是什么也没讲，就是搞不好是一个蓝色鬃毛的原始人，或者是谁会想得到他是在养一只狮子？毕竟就自然界生物中哪有什么动物是蓝色的？不管动物或植物都没有啊。就是一个爱认真计较的老人的吐槽。那么这边这武器的一件就是我们副骑。在接上腰带之前，我们先这样试试看。这剑和书本身联动会有的音效。还有，接着听一下它变身音效。好，这边则是我们 Blaze 就副骑的名字我刚刚讲嘛，副骑他在变身时候的音效。当百兽之王与水流剑流水交汇之时，
深蓝之剑露出獠牙。这就是我们变身台词。这就是我们插在腰带上面时候的必杀技音效。好了，这就是我们副旗它所会有的这个变身以及必杀技，以及它和剑联动的音效。不过我刚书好像插错边了，因为其实我们这边就是我这书在插在腰带上面变身的时候，它翻开这一页，其实是看得出来，它应该是要对应到它腰带上面哪一个位置。因为像这边它是露出了，就是它的身体、脸以及它的左手，所以应该是要插腰带这边才对。然后像我之前介绍胜任的时候，胜任翻开的则是他的右手，所以就会刺插在这边。这我直到开始玩玩具，就玩这腰带以后，我才注意到这一事啊。之前在看追胜任 TV 版就本片作品的时候，都没注意那么多。我还以为他书都是位置都乱插，没什么原因的。该反省。好了，那么这腰带介绍，也不算腰带介绍，应该说副其他变身道具介绍，就到此告一个段落。感谢各位收看，拜拜。